出的敌人。婆婆，这里就是你葬身之地。上吧，棕毛激斗虫！来看看力量提升吧。厉害，厉害！加油！太棒了！太棒了！是救急必杀技啊！阿达好像逃到基地去了，我们快去追上他。第二个敌人，傻瓜，还真的厚颜无耻的跑来了。神马大东，去打垮婆婆！太棒了！小心，要是被上面滴下来的水滴到的话，就会受到伤害哦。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啊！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啊！这里光是待着就会受到伤害，动作非快不可。第三个敌人，上头好像快要崩塌了，要小心。太棒了！危险！上面有东西快要掉下来了！要是被那个砸到，可就不能好了，要小心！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啊！太棒了！时间不够了，快点，赶快分出胜负！最后一个敌人，上吧，高加索，让他们见识你的本领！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啊！危险！
醒你，你是1级的甲虫王，可以到特别关卡对战哦。特别关卡，这是最后的对战了，加油！